大家好，我是二斌。收到了一个特殊的电动工具锂电源，本来以为是一个普通的无法重放电故障，拆开之后才发现了它的问题很严重，差点引起了自燃。这款电动工具锂电源，它的保护板是没有保护功能的。从外侧可以直接测试一下电芯的电压情况。可以看一下它的端口上有加 V1、V2、V3、V4，还有一个 T 口。先测试一下总输出，电压显示15伏，明显是比较低的。再看一下单电池组电压情况，第一小组0伏不正常，第二小组3.9伏正常，第三小组显示的是3.9伏正常，第四小组显示的是0伏也不正常。从外侧初步的测试，5组电芯当中好像有2组电压是不正常的，跟我们测试的15伏的输出电压也不符，那它的内部肯定还有其余的问题。再看一下这个 T 角。T 角与负极是一个温度检测电阻，可以看一下这里的堵值是11千欧左右，正常情况下是10千欧左右，那这个温度检测电阻应该没问题。这块电源这位朋友自己拆解过，我们打开看一下具体的故障。拆解开外壳之后，看一下里面电池组的情况，上侧的电芯外侧好像有生锈的现象，看情况很有可能是一个漏液的损坏。这里的连接镍片也到了电芯的位置，其实很危险。测试一下单电芯的电压值情况，第一小组显示0伏，第二小组显示的是3.9伏，第三小组显示的3.9伏，第四小组3.9伏，第五小组显示的3.9伏。上侧的这个虽然生锈了，但是没有损坏。这个电压值测试情况跟我们从外侧测试的电压也不相同。外侧测试的时候有2小组没有电压，但是现在只有1小组显示是异常的。经过仔细观察之后，发现没有电压的电芯经过了碰撞的损坏，整个电源也有可能是高空跌落之后造成的一个变形。再看一下总负极的连接镍片，它在电池支架上才是安全的，现在接触到了第2组电芯，这里如果说使力的话，很容易造成一个短路。继续看一下总正极这个电芯更不安全，它与第2组电芯交叉点的位置明显引起了一个短路发热，这里的连接镍片都变色了，而且它的中间电压检测线已经烧断了。这里的故障如果比较严重的话，整个电池组就会自燃自爆，而另一侧电芯电极变色应该是由于发热造成的。这种撞坏的电池组是不是看起来相当的危险？实际上它也是相当危险的。将它上侧的保护板拆解下来之后，我们可以再看一下这个电池组的情况。电池组应该就是高空坠落变形了，而这个连接镍片已经卡在了2块电芯中间的位置，轻轻撬一下的时候还是有短路的现象。现在整个电池组已经相当危险了，并且由于短路的原因，有可能很多电芯会很快出现损坏的现象。我们用电池内阻测试仪看一下它们的内阻值和电压值情况是否均衡。7毫 3.9 伏，第2小组显示的是7毫 3.9 伏。再看一下第5小组，显示的是7毫0伏，基本上内阻差不大，但是第1小组跌落的比较严重，所以损坏了。虽然说有的电芯没有损坏，但是比较危险，我还是建议不使用了。大家如果遇到跌落的锂电源，一定要拆解开看一下，防止这种危险的发生。那好的，这期就到这里，大家如果什么建议想法，可以多多关注和留言，我们就拜拜喽。